旁边邻居吃水真的不容易啊，下这么大雨过来接水。下雨天没事啊，做个发面饼，给飞哥他们送点过去。倒上酵母，放上水，扭拌。把面和一下，面要使劲揉，越揉越有劲。我们盖上锅盖，让面醒一会儿。Hello， 大家好，趁着醒面的功夫啊，雨也停了，我们上马瓦家转转，因为天天打我电话，1个多星期也没来了。野腊普让他妈妈打电话给我，说想去孔子学院上学，我过来问一下啊。野腊普。你好。你好，野腊普。到别的把你忙噻。好吧。到把的克拉克里安过来。我也妈把这个。到妈妈，到爸爸都过来。都过来。他也想上孔子学院上学，因为受马小宝和小猴子的影响。马上挂。吃的鱼、茄子、洋葱。你好，伊拉。你好，叔叔。马说。马瓦去乡下了。马瓦妈妈再有1个多月就生了。2 bébés tout. Oui. Voilà. Ah voilà. Il y en a 3e. Merci. Voilà. Maintenant, moi, petit frère, il y en a Faranaka. Oui. Voilà. Moi, Marie, il y en a beaucoup de familles. Oui. Toi, moi, il y en a ici, à la maison. Oui. Moi, il y en a bébé ici. Oui. Oui. Mais moi, vends gâteau. Toi, connais pas. Voilà. Moi, vends l'eau. Oui. Moi, je vais gagner l'argent. Oui. Si moi, gagne l'argent, moi, je vais étudier. Gagner beaucoup d'argent. Oui. Moi, étudier, gagner beaucoup d'argent. Oui. Voilà. Moi, je veux ça. Donc, moi, Marie, il y en a beaucoup de familles. Moi, Marie, il y en a l'argent. Oui. Mais moi, Marie, ne me donne pas l'argent. Oui. Toi, connais ça? Je connais. Moi, Marie, il y en a beaucoup d'argent. Mais moi, Marie, ne donnez-moi l'argent. 刚刚马瓦妈妈说，伊拉普和马瓦不是一个爸爸，等于他是后嫁的给马瓦爸爸了，等于马瓦和伊拉普是2个爸爸。然后这一个家全靠他做蛋糕、做点小生意支撑着的。他也想让伊拉普学习中文，然后能找份好的工作，因为这边上学很难找到工作。我们现在对比一下当地条件很好的人家房子和侯湖来个对比。我们先进屋，其实都差不多，大同小异。还是白的好看啊，顶着。他们家房间也是比较多的。我们再看一下厨房。厨房颜色都差不多，就是飞哥买的稍微深一点。
多，大体都差不多。走廊都差不多。这边我也搞不懂啊，什么审美？为什么这个柱子用的这么密？其实在国内一半都不用。院子贴这个砖虽然好看，但是造价太高了。这一块应该在2万郎左右，2万到2万5。弄个小花坛还是蛮好看的。刚刚马瓦妈妈说，她还是挺艰苦的。她的2个孩子，兄弟姐妹都要她自己拉扯，前后等于1分钱没给过。这边现在的马瓦爸爸也就提供一个住的，然后每个月买点米、油，其余的都要靠自己赚钱了。马瓦妈妈刚才说，她现在的老公虽然很有钱，但是不会给她太多钱，吃的喝的只能提供大米啊、油啊，生活必备的用品，像买菜啊、其他的啊都要她自己去挣。对了，德曼麻蛋鱼蛋把的克拉克里啊，昨天。一开始我也不知道，因为伊拉伯和马瓦看着就是2种性格。马瓦肯定是他爸爸亲生的嘛，肯定要娇惯一点。一开始只感觉伊拉伯比较腼腆，哦，原来是身世不同，所以比较内向。所以他妈妈想让伊拉伯去孔子学院上学，毕业能找到好的工作，因为他们这边毕业了，就是大学生毕业了都很难找到工作，就业机会很少。30分。对吗？多大单位啊？妈把的没用。拜拜。妈把的没用，别得巴里啊。拜拜。拜拜。我们回去啊，面也要起了，做饼去。喜雷亚的雨季啊，这雨说下就下，说停就停了。看看面起的怎么样了？哇，洗好了，面白。这面起的，小蹦，滴滴滴蹦。我们现在制作面饼，在国外什么都要学，什么都要做，自己动手，丰衣足食。我们现在做2块原味的，再弄2块咸的，爆的瓜丝和放的虾皮。虽然品相不是太好，但是味道肯定是绝对，没得说。让它再长一会儿，一会儿我们就开始烙。我们的饼已经长好了啊，锅也热了，我们开始烙饼。好了，可以出锅了。哇塞！
满满登登啊，绝对这个饼烙的。松软，马上要好了，还剩2块，大功告成。我们来尝尝味道怎么样。Hello， 大家好，我们来尝尝味道。好吃。一会儿让驾驶员送几块给飞哥。今天就到这里啊，谢谢大家的支持，再见。比心。